终于来到私屋了，它的味道是特别的，我只能够这样讲。找到你想要的按摩店了。对啊，我要不正规的，正规的我不要。是我觉得整个私屋最好吃的芒果冰，我不要回古郡哦，饱的要吐了。Hello everybody， 本来呢是要直接杀去私屋的，后来决定在十里街停留吃个面包，因为太久没有来了。一路开车，还很勤劳拍。阿美他也很棒哎，睡觉。他没有睡觉，他到最后，他在最后15分钟才睡着。这是十里街的地标，菠萝，没了。菠萝，这个油站我干嘛呀？走开，我要拍油站。睡你，走开，你睡了几个小时？脸圆成这样，吃2碗锅炉面，1碗沙爹面，丢脸。走开。这个油站我每次来都会拍到，它很 cute， 它很可爱。我们来吃一星面包。看这间面包店真的也是老店，而且很少见的有这种很港式的座位。这边还有一个港式小姐，不是港式小姐，然后那种香港不是有那种在上楼然后霓虹灯关在小房间里面的那种女子。这边的面包呢，你看是用炭烤的。哇！我跟他说我要可乐加盐，我第一次看到他的盐给到这样大方的，他要咸死我。这个是咖椰牛油，这个是沙丁鱼牛油，这个是三八鸡蛋，这个是我第一次见到，是新口味吗？才看到原来它咖椰跟牛油下面还裹了一层花生酱哎。这个是青湾，哦。这个是青湾最红。哦吼。这里面是脆的，它外面是软的。你要没？第一次吃。哇，花生酱是可以配咖椰的，它好对，我没有在别的地方吃过花生酱配咖椰的吃法，还是我太孤陋寡闻了，直接醒来了。沙丁鱼配牛油，有点怕怕的。吃的不是面包哎，吃的是这种另一食物。它的味道是特别的，我只能够这样讲。可是老实讲，它就没有那个花生酱配班兰惊艳，他妈配鸡蛋，是肉汉堡的感觉。可是它没肉。它的三八很香，而且不会辣。哦，这个我喜欢。开心，好快乐。吃完面包，现在要去下一站。椰子冬阴面，现在来到了荣光茶餐室吃这个椰子大头虾面。我记得我好像拍过的，还有这个椰子香布丁，这就是传说中的椰子虾面啊！你们可以猜这个多少钱？25，没有好换啊，一次机会而已。48。这一间的冬阴虾面呢是出了名的，它的汤椰浆很浓郁。其实你如果真心要问我，我会觉得来十里街可以吃一下。但是不至于一定要吃。我们现在要认真去西湖了。这个人穿成这样，因为他今天要去坐船。坐船的时候一定会有精彩的事情发生。坐船的时候一定会有精彩的事情发生。终于来到私屋了，我第一次住这一区，虽然就是嗨叉这一区。我们这次住的是 The House， 我蛮喜欢的，因为之前都是住老街附近。这边呢，要喝酒有酒喝。要喝奶茶有奶茶喝，有按摩店。哇，你终于找到你想要的按摩店了。对啊，我要不正规的，正规的我不要。这边有 Tea Life， 然后边边角角那边有嗨茶，然后这边有酒吧。我们今天一个人睡一间房，但是呢，海蒂订房的时候，他讲说其中一间是两个单人床的，然后有2间是1个双人床的，但是我们3个。要让命运决定谁睡那个旁边有鬼的那一间。对，几岁人呢？啊，你先拿，你拿卡。耶！你就拿。2个哪一个人比较不幸运？应该是你。一脸带晒脸，一定是你。带晒是他。我不觉得他运气会这么差。见证命运的时刻。阿美那这晒狼旁边一定是睡着一只鬼。真的吗？真的吗？他2张单人床，我就问，你是不是一个有风度的男人？对啊。
有风度的话，这间是不是应该要让给他们的？好。真的吗？谢啦哥，太好了。看你们看到的那个抽房间的游戏是一点意义都没有。其他人呢都 check in 了房间，就是我的房间还没有拿到，然后他们决定要耍废。我就来了我 hotel 后面我很喜欢的一间 cafe， 它其实在我很多年前来思屋的时候就已经开了，然后它撑到现在，我就觉得它很了不起。你知道现在要经营一间咖啡厅，可以经营个好几年很不容易，所以我相信它的品质还是有在的。Outright Coffee， 它被很多的绿植包围，你看它的那个氛围感很重。这边的烘焙看起来很诱人诶，这间店啊，它的木质调跟绿植真的是搭得非常好。然后外面也是这些绿植有够美的，喜欢就是享受阳光的人可以坐在外面。我因为不能喝咖啡，所以我点了这个苏打，可是它很梦幻的感觉。笑屁。不错，是好喝的。然后还点了一个黄金茄的派，哇，我很少看到有人用德隆阿萨姆做派，这个我有期待。这个派的剖面长这样，我以为它会是满满的德隆阿萨姆，可是我这样看起来感觉它肉偏多，跟我想象中的味道完全不一样，一点德隆阿萨姆的味道都没有。可是它的派是 OK 的。我说 OK 哦，没有说很好吃哦 ，OK 的。我们现在没有什么行程，对不对？我一个很好的行程要推荐你。你要洗头吗？那个人被爬头好像很爽这样。黑弟也是想要，黑弟想要染头发。哈？黑弟想染头发。你看他这个头这样抓，好像很……现在真的狂风暴雨，我们本来要搭船的，我的行程取消了，所以我们随便来。hotel 隔壁这边吃福州吃，这个是炒干宝啊，对吧？对，这个是我个人很期待的。这个是清汤面，就是猪肝清汤面。你看它是猪肝好哎，蒜酥味很浓。炒干宝啊，我就还好。现在下雨，我真的穷途末路了。我来到了沙拉越最厉害的奶茶品牌嗨茶，我的最爱。这间门市蛮舒服的，冷气超强。给嗨茶一个 like。点了一杯莓果柠檬，看起来就很好喝。讲真的，其实嗨茶真的是品质保证啊，所以我每次点他们家的饮料，无论是点哪一杯，我都觉得很棒。是蛮喜欢我这次住的饭店的这一区，虽然说饭店小小的，然后它隔壁有一个烘焙店，看起来不错。然后它在隔壁有一个叫 Out Room 的那个餐厅，刚刚我经过看起来也不错。然后对面有一堆吃的，这边这样一排走过去啊，就有这个火锅烧烤专卖店，然后有一个槟城美食，然后有新加坡美食。那个烘焙店就是这间 Backmore。我跟你说，我看到他们家的面包，我超想买的。我觉得我明天会直接带一条来试试看，这间店看起来不错。Out Room 啊，它整个外面的设计，整个木质调再配上绿植也超美的，而且整个餐厅里面的格调就是那种最近很流行的那种木质简约风的感觉。我们现在来到了青善美食园，它整修过后我第一次来，完全不一样，现在很有 standard。因为下雨，所以今天真的非常的冷清，但是我觉得这边的那个明亮干净的程度是有超乎我的想象的。走来这一区，有一档沙爹是你吗？那个味道浓烈到在 M 住它的水果冰，我记得它以前叫6号水果冰。6号。这样子问人好吗？他问别的冰店6号水果冰在哪里，我很尴尬，我先走。是一个水果，一个芒果。好啊，这个奶这样子淋下去，看到就爽。哇，很美耶！这个芒果是我觉得整个食物最好吃的芒果冰。这一档的芒果没有再客气的。我不要回古晋哦。这个东西我可以留在这边2个礼拜。好不能，我停不下来，因为我刚才看它的奶是很用力的在放的。好爽。这个是祥记牛肚面，怎么这个表情？演的，一定是演的。你有吃？
他给我推荐了一个对啊，厉害，牛的一个人，他能够这样子拍，它的油香很重，它牛肚的嚼劲，而且它烫的刚刚好，不会过手。它的沙爹很厚诶，它的肉，我真的很真心的讲，在古晋找不到这么厚的牛肉沙爹了。臭魚啦！哦，臭魚啦！臭魚啦，被點咗幾好。你這個要是好好吃。它的牛肉烤得刚刚好哎，我心心念念的是这个东西。这个芒果冰真的很厉害。这个是八珍猪脚面线，这个是红酒鸡汤面线。他就说是好。我喜欢它的红酒鸡汤面线，好棒。这个，我拿不下来。这个八珍我很喜欢，是因为它其实一开始吃进去是浓浓的中药味，它的甜味是后面甘甜的味道是后面才出来的那种。真的是好吗？很爽。我不喜欢这个地方，我饱的要吐了。为什么我每次来西部都要把自己吃成这个样子？失误你们的美食真的 always the best of the best。我今晚不知道吃了几十道料理，我整个肚子现在撑到我的胃消化不来了。可是我吃得很快乐。我们下一支影片见。我今晚让我身体好好消化一下，拜。